好，来，谢谢，我们就开始啊。好，来，我们先从外交部主管。那么，外交部主管，外交部总共有来，我们第一幕一般行政啊，外交部主管外交部一般行政啊。那么第一案是冻结十分之一，提书面报告。外交部这边有没有问题？啊，可以哈。好，第二案改组决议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第三案改组决议有没有问题？没有。好，第四案撤案，第五案第六案我们并冻结十分之一，不，第五案，哎，第五案是通案吧？对对，第五案这样子做，现在不做人家不如说，可以可以问啊。文化部的预算，那文化部怎么会搞到这边来？不管，反正讲补助，我们就是通案了、啊。第五案就通案处理。第六案，我们是不是并冻结十分之一提书面？对，可以吧？好，那我们就提书。人事费一般都可以冻结。不，我处理就好啦。好，我们第六案并冻结十分之一，就是并前面的冻结十分之一啦啊、哦。然后提书面啊、哦。第七案撤案，第八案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没有。好，第九案撤案，第二幕来。第二幕委员会简略工作汇报20万，冻结1520万，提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这个我们就尊重委员会啊。那么第十案外交管理业务并委员会决议办理，没有问题了哈。并委员会就是冻结1520万，然后简略20万啊。并委员会就是这样的意思，不会有问题啊。那11案撤案，12案撤案，第13案改组决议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那我们就改组决议。第14案委办会，我们这个是通案啊、哦。第15案撤案，第16我们并委员会的决议办理，就是冻结1520万，然后减列20万，提书面报告，好、哦，就是并入委员会。的那一个，然后第17案撤案，第三幕是减列1000万，冻结1亿，减列1000万，冻结1亿，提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那么第18、第19，我们都并入委员会。抱歉了，因为14案哦，那个赖世葆委员他很坚持，那就保留好不好？好了。委办会呢？王进来，王进来，他委办会怎么保留？他本来就是统三的、啊。OK， 好，那通案的、啊，如果一般的会，我们就一定跟他保留啊。那18、19就并委员会，那20案的话，我们并入委员会，冻结1亿，减列1000万，提书面，好、哦，20案我们就并入啊委这个委员会的决议来办理了哈。21也是并入委员会，22改组决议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你们看一下，好，那就通过。23案也是并入委员会的决议办理，24也是并入委员会的决议办理，25冻结80万，我们一样并入委员会，然后提，哦，这个是不是？这个不是统三的哦。不是。好，那我们并委员会的决议办理，好不好？25万了、啊，保留好了。22，你冻结80万而已啊。没关系的，保留。好 ，OK。没有几个案子，那好好，好吧。我们保留25万，保留。好了，保留好了。好，26案呢？好吧。你要并入委员会还是要保留？
二十几，二十六是吧？二十六也保留。好，保留。一样就可以了吧？没关系啊。二十七、二八、二九、三十车案，第四幕国际会议及交流。减列200万，冻结450万，31、32并委员会决议办理，好不好？可以接受了啊、哦，就是然后提书面啊，33这个是讲补助会通案处理，34案国外旅会是通案，撤案哦，撤案，35改组决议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我们就通过。36讲补助会，这个也是通案，一通案处理。37撤案，38减列1000万，我们在委员会是38是不是通案？不是吧？好，38案保留。39撤案，40撤案，41改组决议有没有问题？啊？好，没有问题，我们就改组决议通过。42案撤案，43案。41改组决议啊。一个月开。那都改，刚才都讲过了。你一个月都改三个月啊、哦，一个月都改三个月啊、哦。那个委员会这边就帮忙修正一下啊、哦，所有一个月都改三个月。因为一个月过完年就一个月了。43案，可以交流。哦，那43案就一通案处理。44案并委员会决议处理。45撤案，46撤案。第五幕国际合作及关怀，冻结200万，提书面报告使得动之。47案撤案，48对外之捐助奖补助会依通案处理。49撤案，50案撤案，来51案主决议文字修正有没有问题？51案，等一下啊。好，好，51案。好，那我们就文字修正通过。48撤案了，不，48是通案的，通案，哦。两料兄弟，48通案了哈。对，通案。51，我们自修正通过。52、53啊。48那个对外跟国内的那个不一样哦，奖补助。奖补助会对外不一样哦，那是不是通案来？奖补助会都是通案啦、啊。哦不，妈，这个也要照奖补助，也是要照。对国际合作，这根本不是本奖补助。不，这个没关系，主计总处这个什么通案？对国内才有。好，对啊，那这样子你们保留，好，48案保留。来，52、53撤案，54主决议有没有什么问题？没有问题，可以通过哦。好，那我们就通过。来，谢谢你们。好，那谢谢国防部，好，好，来部长辛苦啊、哦，部长自己来啊，好。八代主角也 OK。我那么我们这一次外交及国防委员会的预算协商提案中有一案为机密案件，主管机关就是国防部。那么经过沟通之后，与国民党党团就修正后的内容，国防部已经有达成共识。我们请能不能在场的党团的代表同意我们修正通过，然后提院会处理。国防部有意见，不然我们现在要赶、全部都要清场哦。没意见，没意见，好，好、okay 哦，可以啊、哦。好，那我们这个机密案件就这么处理啊、哦。来，那么在这边宣告109年度公务预算机密部分提案计一案修正通过，减列1500万元，
其余均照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结果通过，这是机密的部分。好 ，OK， 好，那我们就进入一般行政啊、哦。一般行政第一目是冻结1360万提书面报告后使得动支，那么第55案撤案，50到57案都撤案，第58改组决议有没有问题？没问题，没问题。好，那我们改组决议通过。那么第二目的部分哦，在第二目委员会它简略战略规划及国防评估2500万元冻结1570万元。好，那么这个我们就尊重委员会的决定了哈。一样啊、哦。第二目国防政策规划与督导。好、哦，我们第二目这个，哦，这个冻结简略2500万冻结1570万提书面报告后使得动支，我们就尊重委员会的决定了，是，好不好？好、哦，因为委员会，好、哦，那58改组决议有没有问题？没问题，没问题，好，59冻结100万并委员会的冻结数。提书面好，没问题。好，那么第60案简略100万，并委员会的简略2500万内提书面。好，没问题。好，60一案撤案，62案撤案，63撤案，64撤案，65撤案，66撤案，67改组决议有没有问题？没问题，没问题。好，我们就通过68撤案，69撤案，70撤案。来，国防部所属。军事行政啊、哦，第二项国防部所属。那么第一目在委员会简略啊、哦，简略，我这里面啊、哦，它简略的项目啊、哦，有一些是统三的部分哦，统三的部分哦。我爱你哦，我爱你会好、哦，我设备及投资啊，哎，资讯软体硬体设备会啊。对，那种同事没关系啦，哈，反正我们尊重委员会啦，哦，简略500万，哦，那科目你们自行云知啦，是，好不好？哦，因为委员会简略500万，我们不要跟他更改，但是让你们通三的部分就通三啦，是，但是让你们自行云知，哈、哦，能够来处理啦，好、哦，这样就比较好，哈、哦，那。冻结2710万元，提书面呐、啊，啊、哦，就好、哦、使得动支，好、哦、来，那么71案啊、哦，冻结50万啊、哦，冻结50万的部分，那个国内旅会有没有？国内旅会没有，那我们并入委员会的冻结2710万里面，你提书面呐、啊，没问题，啊、哦，并委员会啊、哦，72撤案，73。冻结50万，这个并入委员会的冻结2710万里面，你们提书面，没问题。哦、好，那74、75撤案，76各冻结50万，一样并入2710万里面，你们提书面。你们这个哈、哦，不要一个一个提，你就全部提一个，把内容啊包哈、哦，不是这个就是把它各项列出来就好啊、哦。那。77撤案，78撤案，79撤案，80改冻结1/10，我们不要冻结1/10，我们并入冻结2710万里面，你们提书面报告了。好，没问题。好，那么81到87撤案，88撤案，89并入冻结的2710万里面，你们提书面报告。好。90一直到96、97一样并入冻结2710万里面，你们提书面报告。没问题。好、哦，97，那98、99、100、101、102、103、104、105、106到121都撤案。那122改组决议有没有问题？没问题，没问题。好，那我们就改组决议通过。123、124、125。126一直到138，好、哦，那139冻结1/10也是并入2710万里面，你们提书面报告，没问题。好、哦，针对139案
政战综合作业的相关部提书面报告，哈。好。那一四零一直到一四五，一直到一五四，一五四，哈，都撤案。那一五五减列一百万，我们原先在委员会减列多少？五百万。我们并入这五百万，减列一百万，你们提书面。是。不并入那个，你就不这额外增加。我们的哈，好，就并入五百万里面的啦。但你还是要给委员一个交代，提一个书面。好，那一五六撤案，一五七撤案，一五八、一五九、一六零撤案，一六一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没问题。好，那我们就通过一六二、一六三、一六四，一直到一八二都撤案，到一八六都撤案，哇，结束了。第四幕还有第四幕呢。好，后勤及通知业务，减列一千万，总共减列多少？委员会减列一千万，共计一亿六千七百八十九万四千元，冻结两亿两千两百八十五万两千元。那这个数字是委员会的嘛？啊、哦，我们是不是尊重？是。好。那么冻结的部分，你们提书面报告，好，好不好？好，好 ，OK。一百八十七案，通案，依通案处理。好，一百八十八，是通案吗？不是，啊？是维护会。好，那依通案处理。一八九撤案，一九零冻结，并入委员会的两亿两千八十五万。两千元里面，然后提书面报告。好，那一九一减列三百万，并入减列一亿六千七百八十九万四千元里面提书面报告。那一九二到一九八都撤案。到二一四都撤案，二一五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没问题。好，那我们就通过二一六撤案，二一七撤案。二一八撤案，二一九撤案，二二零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没问题。好，那我们就改主决议通过。二一二、二二三、二四二五到二二七撤案，二二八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有问题，有问题。来，你们说没问题，我说有问题。来，那个好，最后一个字哈，那个后还是要删掉，但是哦，比较重要的是，它是用那个账面价值，哦，活化土地。国家资产的角度叫你们去研议，但是事实上军事用地是不是应该朝这个方向，我是有疑义的。所以呢，你在最后哈，要向委员会提出书面报告的前面加个合理管理之书面报告，好不好？你们如果有哈其他不同的处理方式，也可以进来哈。好，纪委可以啊、哦，政委文字改了，不用改了，啊，不要改了，我们就保留。啊、这写个书面报告，你要限定啊，国防部会写啦，管委员，国防部会来写报告啦。你那个全部都是要。不啦，他这个已经有修正过的啦、啊。这个修正是请国防部经备局向扁院外交局国防委员会提出书面报告。哦。前面都是要叫他释出土地呀、啊哎，活化资产、啊。他反正他不一定会写报告啦，主决议好啦。对啦，你们写报告哈、哦，因为这个决议是要你们释出土地嘛，不要啦，不要啦，哈、哦。所以这个我觉得国防部如果没有问题，我们就通过了，好，好，好。那个不好啦，没，不啦，不，那是主决议，人家会写主决议的哈、哦。你们就用书面报告，不能够做，你就不要做，你就讲理由嘛。好，你就前面的那个你不能做，你们不能做的或者有其他的考量，好，你就用书面报告讲理由过来嘛，哈，好不好？这样就好了啦，哈。好，来二二九撤案，二三零撤案，来第五幕一般装备，我们减列四千三百万，冻结三十六亿，哇，带冻结这贼。冻结三十六亿两千六百万，提书面报告后就是哈、哦、就动支，可以啊、哦，好 OK。那二三一、二三二撤案，二三三改冻结五亿，我们并入那三十六亿啦，哈、哦，好不好？那并委员会提书面啦啊，并、哦、委员会提书面。二三四减列五百万，这是通案一通案处理啦啊。二三五撤案，二三六。
二三六赵天云提案了、啊，他提案免疫冻结七十项，要啊，我们就尊重委员会了，没有没有没有，这个我特别提案的。我知道，没有没有没有，爸，我们这样子的哦，我们这样子的哦。对，没有啊，爸，慢枪，我看麦，我看麦，你看。不，这样子的哈、哦。来，光复说明一下。不，这样子的哦。我们这样子的哦。这个我们这一个第五幕一般装备。已经冻结36亿2600万了啦，我们提案免疫冻结这5000万，只要这个项目，国防部你就不要把这一个项目，你那个36亿，你这个项目不要冻结就好啊，你知道我意思不？没有冻结，这就是委员会通过这样。委员会已经通过36亿。啊，这个是免疫冻结5000万，啊，给他们自行调整就好。调歪了。我知道啊，就让他们调整，我们就为党团同意你们调整啊，不要把这一条冻结嘛。这个这个意思还这个案子啊，这个案子就撤案了。不啦，我讲那个，我们现在党团协商就同意。喂，我问他干啥？别撤案子。你这个有人通过了，还把它拿掉？之前有困难吗？这个有困难哦，你们有没有看仔细？我们看都觉得有困难，党团这边看觉得有困难呢。这样子的哦，我们这个协商，我们的协商是高于委员会的决议，所以委员会，我先讲，我出你俩刚刚不管你俩讲，那么我们尊重赵天麟委员的提案呐、啊，针对一般装备 UH60M 型机啊，夜间海上搜救能力提升案，这个9899万不在冻结之内啦。你了解我的意思吗？啊，他的问题就解决了、啊。一般设备啊、哦，向下那个全部划掉了，后面那划掉了。你不必，我跟你讲，这赵委员是要9899万，这个不要冻结5000万，那我们在协商就同意。依照委员会冻结36亿2600万里面，你就同意不要包括这一项就好嘛。对啊，阿你好不好？这个这样就解决了吗？我们何必？对吗？好，好不好？那委员会、就是、委员会决议我们要改啊，不就改没有不含呢、啊？不含呢、啊？不含要改进去。这个我们党团协商，你们国防部知道这个结论，你们就知道嘛。主计总处。就是赵院长好，但是委员会啊，你看看2236那个附件里面，你看这个时候已经通过了，张启成、马文君、李玉玲，我知道了，冻结过了，因为我们讲真的啦，哈，曾委员，9899万你冻结他5000万，这个是我们省预算到现在没有这样冻结的啦，冻结二分之一。我们顶多冻结十分之也是500万呐、啊，对，你了解外意思不？我因为他们坚持，我啊不啊，那我们就保留，好保留，好不好？保留，但是冻结数不变呐、啊，只是冻结数要不要包括这一项而已啦，好，委员他坚持了，保留，好吧，保留了，好，好不好？好，你老公他们不然这样处理就圆满嘛，好，那237案哦。冻结200万就并入那个并委员会了、哦、然后提书面238车案239一直到246车案，来第八幕一般建筑及设备，减列200万，冻结2亿5150万元，好，来我们看247通案一通案处理248 249 250车案，第十一幕251也是通案一通案处理252撤案，第十三幕环保业务253撤案，一直到259撤案，260主决议，看一下，你们看一下文字修正，国防部有没有问题？没问题，没问题。好，好，各党团有没有问题？来书面报告，好 ，OK。好，260修正通过，261
有没有问题？没问题。啊、好，二六一没问题，我们就通过二六二撤案，二六三文字修正有没有问题？没问题，没问题。好，我们就文字修正之后通过。好，来，我们国安部结束。好，谢谢啊，严部长，辛苦你啊、哦，哈，辛苦辛苦啊、哦，这阵子你们很辛苦啊、哦，所以大家都是手下留情啊、哦，你们辛苦了。我们能不能二二八还是保留表决了？爷爷都加个字，他还不愿意呢。那我们就一句事出土地，把地给弄查出来。哎呀，咱顺利度过了，好，那么。没有，没有。这个我是看不懂，他这个搞什么？分六三件事情。好，来，我们国家安全局，就第二幕的部分全部都撤案啊、哦。那么，哦啊，你们都全部撤案了。好。啊？机关的。哦，局长，谢谢啊、哦。你们，谢谢你，你都全部撤案，你就没有案子可以审了啊。好，我们就依照委员会啊、哦，委员会的啊、简略100万，冻结350万，提书面报告。好、哦，好不好？好啊、哦，局长，谢谢啊，谢谢辛苦啊，辛苦。你们来行动。然后让这个会员啊，侨委会来。哟，你们又讲无害？我走，最最又来又又一个来讲啦。哎，来吴院长来。侨委会在委员会是冻结403万，提书面是啊、哦，对不对？对，好。第三幕的部分269改组决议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党团有没有问题？二六九。二六三保留一下，二六三要保留。二六三，我们看有一些这个厂商写的文字啊，这个太具体的东西，太细节，太具体。二六三保留。好，二六三前面的二六三保留哈。你绝对看不懂了，我也看不懂啊。好了，先把二六三保留就保留了哈，这个没关系的，保留看厂商会写而已啊。好来，我们就回来，二六三要保留就保留哈。来，我们回到二六九。来，改主角要看好哦，来。来，今晚会来，可不可以？269 OK 了。好，那改主角通过270，有没有问题？没问题。270哦。信保基金为什么？台湾信保。有没有问题？我们没有问题。好，没有问题啊。党团没有问题啊。好，那我们就改组决议通过哦。来第六幕哦，第六幕来272撤案，273至274改冻结300万，并入委员会冻结403万之内，然后提书面报告。好、哦，好，好，没问题。275组决议有没有问题？没问题。来。您这有没有问题？好，那我们就通过来276有没有问题？没问题。好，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 ？OK。好，我们就通过。好，谢谢你们，好谢谢啊，侨委会，谢谢吴委员长。来，国军退厨役官兵辅导委员会退伍会来。好，来，李副主委来。退伍会在委员会简列760万，冻结7175万6000元。我们尊重委员会的决议了哦，这个先确认。来，277撤案。278冻结100万，并入委员会的冻结7170万之内，改提书面啊、哦。
279车案、280车案、281车案、282车案、283的主决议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283来。好，我们就通过284撤案285。这个应该是有规模大小的差异，所以建请可以啊，这边建请。好，可以哦。建请可以。那有建请。285我们就建请通过。286文字修正。286。有没有问题哈？没有问题。好，我们就通过文字修正通过。287文字修正有没有问题？没有。好，我们287文字修正通过。好，谢谢哈、哦。谢谢谢谢。慢慢来，来板枪板枪。来来来来来，官委来。他那个认证哈，他是有时间限制哦。我们剩下没有。所以你们确实做得到吗？110年前。不能。啊，好，到七点要达到半数 ，OK 哈、okay, 哦，没有问题，还在啊、哦，好，那我们就修正通，来换这个委员会来，赶快，换资讯系统招标，下次要来一个委员会，经济来换经济，我们内行提这种东西都没问题，这个也有鬼啊，这早上才会写啊，这怎么没问题？一个一个破案，从台湾是这样，是香港的小姐，啊，那厂商呢？哎。嗯，那二八七，对呀、啊，哈，搞成下二。为什么要这样？所以下面命令呢？我有三号，那就来。我刚刚提的、啊，这个有鬼啊！来，那个。这个哈、哦，我们这样子啦，政委，我们经济审完之后，财政其实只有40案，那留着明天也没有关系。不要，我们经济审完就结束了。那财政部，我们请他先回去了。财政部哈、哦，好不好？好、哦，财政部就我们就遵照政委的意见了啊、哦，因为我觉得明天。剩下这五个委员会来审会通会过了，好，好来我们经济啊、哦，大家坐一下，我宣布一下啊、哦，经济我们审完之后我们就休息，明天我们9:30开始审了，不要9点，9:30，因为我觉得到下午应该可以结束了啊、哦。那财政、教育及文化、交通、司法及法治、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啊、哦，我们就到明天。再审议了哈，来，赶快，来，我们现在国发会啊，国发会在委员会啊是减列400万，没有冻结，对不 对, 对？好，那么我们看第一案，第一案委办会统三，好、啊，第二案啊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亲民党说没有问题吧？对，没有。好，那我们就改主决议通过。第三、第四、第五、第六、第七、第八、第九、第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都撤案。第21案650万能不能请时代力量我们冻结十分之一就好了。啊，委员会没有。委员会有。好，来，对不起，来，第三，来，来啊、第三部有冻结。没有，没有都没有。他有第三部在这里。好，我问你啦。院长现在是讲说，近期在委员会说已经冻结了，所以这边是不是？嗯是。好，我会，你这边会有水。
好，来，我们处理第二十一案哦。那么在委员会哦，第三目的部分已经冻结5%，5%是大概有八十万左右了哦。那我们能不能习委员这个冻结15%，我们就并入这个冻结5%，习委，然后我们提书面报告给你。因为你冻结15%是大概多少？九十七万。嗯。啊，我们就冻结5%，就大概有大概90万左右啦。就并入委员会的冻结数啊，提书面报告。好，那我们就好这样处理啊。来第四目22案。啊，您是提减列178万7000元，那23的是车案，那22案是业务会，能不能改冻结？冻结1/10，提书面报告。这个哈、哦，我在委员会已经咨询过很多次哈、哦，你们说前瞻有创造这个就业机会，然后事后问说有没有，他说你们也没去检讨他、啊、这个不是用骗的吗？好、哦，你们现在到底有没有资料？跟委员报告一下，就是我们用这个通过的预算或者是相关的金额，可以创造多少的就业机会，这个是有公式可以去算的。那后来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对，这个也有部分已经执行了嘛，对不对？但是你们有没有去估算说那实际创造出来的？我问的不是你之前讲的3万，我问的是说那你之后到底有没有去估算这个数字？对，我们确实没有，而且他是根本不太可能去做盘点出来的。那你之前讲3万，那不是用骗的吗？不是，我这是我们一般的。不是啊，主委，你刚才讲了，这事后很难去估算。那你之前干嘛讲你会创造3万？那是因为他的预算额度这样的，以这样的经费去运用的时候，本来他就可能在这个劳动参与里面，它可以有一个公式去计算。院长，你听得出来吗？好，我的吧。你之前讲3万，我问你说实际有没有？你说很难算。那你之前干嘛讲3万？你说有一个公式，可是这公式不能验证。啊，这边说用冻结交报告，这报告也没有用啊。你讲，你绝对不会有这个实际的数字是多少啊？啊，不然我们简略你还要保留吗？要不要冻结？保留书面。好，保留。22案保留。来第五目。啊，委员会减列200万啊、哦。那永明兄，你在第25案，你是减列181，我们是不是并入减列200万里面，请他提书面报告？好，181，好不好 ？OK， 好，好，好，那这个就这样处理。26、27、28、29、30、31、32、33、34都撤案。第七目。来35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没有，你们看一下。有那个文字哈、哦，岛内移民稍微改一下了，那是指国内移民啊，那整个是国土规划嘛。好，文字修正可不可以？曾委员，改国内了。好，那我们文字修正。岛内是对岸的用语。来嘛就。好，改国内啊、哦，修正通过啊、哦，好，好不好？没有问题。那文字要修正哦。好。哦，注意哦。好。那36、37、38、39、40、41、42、43、44、45、46、47、48、49撤案第50案，永明兄，你冻结，这个是。要不要冻结10%？提议书面不，这边要问的就是说，选举期间哈、哦，就说这个参与平台选举的时候，反而把它关起来，不要让大家参与，我这不太清楚这个逻辑是什么。这个就是之前也跟委员做一个报告，就是在选举期间呢，我们避免因为提案的这一个如果不够理性的时候，会引起这一个纷扰。
所以这个也不是只有我们有这样的案例，在英国也是这样的情形，在选举的时候是停止运作60天。可是你还是有联署啊，好、哦，大家还是可以上去签名表示，就说表示支持，那所以你还是有个参与的过程啊，好、哦、啊，是不是真的一定要到选举的时候就把它关掉？就是从一开始的时候就是立下这样的一个案例，这样的设计，那我想我们可以随时的再做一个检讨啦。好，我们冻结10%啦，你们提一个检讨书面报告来。好 ，OK， 好。好，第11目51案、52案撤案，主决议53案，这个文字修正，看一下，看一下，啊、来53案，还有54，两个主决议看一下。好，53案文字修正通过，54有没有问题？那个主委，不是我们有提的一个修正的文字有送给党团的哈，那个在我们希望是说针对这个外国专业人才延揽跟雇用法，我们会针对它的执行成效去进行检讨。啊，这个文字修正。哦、然后专案改书面，我再提书面的报告。好，那这个就修正通过啊、哦。好，来，那我们进入档案管理局，55案撤案，56、57、58、59撤案，第60案啊、他冻结100万提书面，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那我们就通过61、62撤案。好，来，谢谢你们。好，谢谢。好，我们谢谢各位。啊，公交会。啊，没空啊，这边一样吗？来，诸位来，请坐。好，谢谢。来啊、公平教育委员会在委员会是被减列83000元。对不对？是。好，他们对你很客气哦。来，我们63案、64、65、66、67、68、69、70、71都撤案，72，这个特别会，永明兄，特别会我们不要删呐、啊。第72。我这边好提一下哈，就是说院长这边哈，这个就是你罚他，然后你又把他减掉。好，你跟他协商。好，虽然你说是在法院程序里面，然后他开工，你又爬去，就说做一个独立机关，真的是这个社会形象真的很差了。哈，那我也没有针对其他的部分，只是针对这个主委这一块了。哦，所以我们这个撤案呢、啊，知道就好了，让他知道就好了。特别会，我是不是可以请主委回应一下？来，主委你回应一下。我这个解释一下哈。因为这个是我在立法院被质询的时候，由我们立法院的招委要求要安排考察，就是因为这个案子重大没有错，所以要求安排考察。那我们站在那个监督检核的立场，于是就做了这个安排，以后还会同经济部、科技部一起去。我们这个并不是像徐委员刚刚所认知的那种意义，而且我们也没有违反任何的一个行政外程序接触的一个法规，所以我们是在执行我们的监督审核的工作，所以在这里做说明。对，所以院长你就知道嘛，哈，我就说你不要去，你要去监督审核没问题，你可以排个时间去看，你不要在他开那个什么开幕的时候去剪彩。不是，我补充一下，因为这一项有照片的、啊、这一项大楼的那个是占我们那个整个的一个这个执行方案里面我知道非最重要的一大块。那你可以再找时间去看嘛，以后就避免类似的状况，你就这样就好嘛，好不好？哦，好啦，那这个我们就特别会就撤案了。所以就说这是要跟院长跟柯总要解释一下，为什么从委员会一直到这边还在提，好、哦，就说。至少主委这边要知道哈，这个分寸还是要有的。对啦，好，这个的确是避嫌呐。好，就撤案了啊、哦。来，公民教育业务啊、哦，第2目啊、哦，委员会是冻结500万，提书面报告啊、哦，对不对？是。好、哦，来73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那个哈、哦，你们73啦、82啦哈、哦，你们那个主决议一改都很草率，那个4都没有删掉啦。有没有你们说冻结，然后4
提出书面报告后，那个四你们改成主决以后都没删掉，好、哦，其实382都把它删一下哈、哦。然后那个85那个原要求公平会吧，你们就原向经纪委员会提出书面报告，原是，不是啊，原85啦，好、哦、好。哦这个文字这小字啊，好像加强查处，并向经济委员会提出书面报告，不是原向经济委员会提出报告。好，好，那文字做修正了。好好好，好。好那73，还有74车案，73、81、82、85，有一些文字用语啊、哦，做一些修正。是，就照违背原来的精神，但是文字用语做一些修正。管委员刚才提出的那个文字用语，好，好，那88也是这样子的哦，主决议的部分，那89、90、91、92、93，一直到96哦，都撤案，97，国外旅会是统三依统三处理，98撤案，99冻结90万，我们并入原有的是冻结多少？500。500，我们并入委员会的500万，提书面报告啊、哦。是。100撤案，101撤案，102撤案，103撤，104撤案，105撤案，106撤案。好，谢谢。谢谢，谢谢。好。没有，还有。还有。经济部。经济部啊。经济部。经济部的。来。经济部有高赞啊！啊，他是搞不懂，人家讲搞对了，看到？冻结啊！所以银行啊，变节，冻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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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经济部来，哎，阿曾总召呢？好，没关系，他进来了。好，来，部长辛苦啊，来。谢谢。那经济部啊、我们107案撤案，108撤案，109改主决议。好，那个主决议几句话来念一下。哎，报告劳报告委员会哈、哦，那主决议依照这个曾昭伟的这个建议哈，我们在案由的最后那两行哈，改成请经济部于一个月内向经济委员会提出书面报告。以上。我们一个月都改三个月了。哦，三个月，三个月。哎，一个月都改三个月。专案都改书面了。啊。那个文字呢？前面的文字。文字有没有问题？文字的前面没有特别的。你有换花了吗？有，都花了。对，他是以他的。一个月改三个月啊、哦。好。好，那109改主决议有没有意见？修正文字之后通过有没有意见？根本哪有能力调查？根本不是你们有能力调查的，我看了一下，没关系，你们要就好。好，那我们就文字修正。之后通过哦，一个月改三个月，专案改书面，来做文字修正哦。我这边就签一下名哦哈，表示我们就依照这个通过哈。来，那第一目推动商业科技发展哦，是被冻结5%，对不对？对。委员会哦提书面，使得动之嘛哦，我们就尊重哦。那么。第110撤案，112撤案，112，哦，通案我们就依通案处理。那1314撤案，115，通案依通案处理。116撤案，117撤案，118，冻结10%。永明兄能不能并入？哦，你要冻结10%，能不能并入所有总数哦？嗯，原列7亿的5%就将近多少了？3553。我这不需要全部啊，我这只是针对这一。我知道阿沃西公，你并入那里面，好、哦，并入那里面，但是他要提这一项的书面报告给你。哦，司法委员，我们这样来配合。不，就好。这部长，其实我那委员会问过，就是关于这个。你要发券哈，比如说刺激经济嘛哈，夜市啊，其实
请我把委员报告一下，同时推动 你期待的就是电子支付啦，有啊，这我也来配合啦，好不好？这是你的重点啊，有啦有啦，这有啦，要花时间啦，好不好？对，并入委员会的冻结，好，那个5%里面，对，你提书面，书面，你要怎么样来？好，我来说明我清楚。好，119撤案，120撤案，121撤案，122通案处理，123通案，124撤案，125撤案，126通案，通案，126通案，127撤案，128撤案。不过第二目科技专案冻结3%，我们就尊重委员会的意见，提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128撤案，129撤案，130通案，131撤案，132撤案，133改通案，134撤案，135、136、137、138、139撤案，140将补助会通案，一通案处理，141撤案，142撤案，143撤案。第三目144撤案，145冻结10%，我们就尊重提书面报告。哎，对，我们好不好？好，你一定要把这个网络跟时代力量党团做说明啊。所以部长知道嘛？这是那个排名呐，留住人才这个排名对的往下。哦，所以你选举台北要攻击什么凤凰飞出去，什么留下来？好，接过来。我们通过冻结10%，提书面报告使得动之。146撤案，147撤案，来第五目，148。148这部分我是不是来跟我们徐委员说明一下，总召这边主席了哈。好，关心的就是我们会再拟一个新的版本，然后来跟大家沟通。那希望实力这边也能来这样子的哈，不要冻结。148、149，我们一样冻结10%，你们提书面报告去说明清楚。148、149啦，好，148、149。部长这边能不能讲得清楚哈？因为下一届也要开始了嘛？对对。好，啊，矿业法其实，在上一届不是上一届，本届了。对对。后来闹成这个样子，好，对。好啊，大家也觉得说对执政有影响啊，好，对执政的声誉有影响啊。进一步这边能不能更积极一些？你这边能不能讲说，到底什么时候你们会把你们的大概我们也一直在检讨，希望要有一个归零思考，然后一个新的版本啊。好，148、149。我在问你时间呢、啊。好了，不要紧了，我找点时间给你一个报告。不是啊，你这边讲啊，我不是只有我关心，很多人现在都在关心，说到底啊，我们会尽快新的政新的，因为我们知道大家的期待也不算新的内阁啦，就是你们至少留任了嘛。那未来下个会期，新的会期会不会推？我们会承诺一下，会来推，会来推。好，好，来148、149冻结10%，提书面报告后，好。好，那150通案，151撤案，152通案，153过因这个什么其他哦，来第六目一般行政在委员会是冻结5%，提书面报告使得动之，对不对？对，委员会有冻结第六目的第七节不管了、啊，反正就是第六目，我是以目为主嘛，就冻结5%。好，谈判的部分呢、啊，贸易谈判，但是我们是以目为主，所以我们不进入到这个里面的那个节的部分所以我们第六目就是冻结5%，提书面报告使得动之。那么153的部分。我们就并入冻结不对，因为冻结它只是第七项的贸易谈判5%而已。那么来153，它是要冻结，208万，提书面报告，这样子的哦，那个，我看这个冻结。10%提书面报告有没有问题？好，我们来配合。好，那我们就通过154简略的部分能不能改冻结一样是1/10。我甲迄个院长报告，切吼，甲184吼，拢同一个案，伊遐已经错啊啦，我讲是袂当安尼。啊，这那时候来，李兄在这个是国营事业到底有没有在监督的问题？出那么多问题，
哦，大停电九五无签出事啊，结果年终奖金还是照样发四个半月。好，啊，这个我们保留了。好，来一五四保留。一五五这个冻结五十万提书面报告有没有问题？配合。好，我们通过。一五六这个是通案。一五七撤案，一五八撤案，一五九撤案，一六零一六一撤案，一六二改冻结五十万提书面有没有问题？好，我们就通过一六三撤案，一六四通案一通案处理，一六五撤案，一六六通案处理，一六七一六八一六九一七零一七一撤案一，然后国营事业管理冻结10%。好，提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那在一七二的部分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然后一七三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那我们就通过。那一七四啊，这个是也是有明兄，这个、已经冻结10%，我们就并入委员会冻结10%，提书面报告给你。好，这个跟上一个。他意思都一样，案子是一样的啦。一五四、一七四、一八四了，要都是一样的啦。再来努力了啊！你保留一项，不然这一项就这一项改冻结了哈。冻结10%，好，就是冻提书面报告啊。然后一七五撤案，一七六冻结50%，我们就并入委员会的冻结10%，提书面。好，一七六并入委员会的冻结10%，提书面。你听好不？就是说不增加五十，我说一七六啦，冻结就是冻结60万里面就包括你的50万啦。有黑瓜仔啊，然后提书面啦。书面好 ，OK。然后一七七也是并入那个委员会。国内理会不没有，国外才有啦。我们就并入委员会提书面报告。好。然后一七八、一七九撤案，一八零、一八零，我们就并入冻结委员会的10%，然后你提书面报告。好，一八一一样并入冻结10%里面，你提书面报告。你的书面报告就这几个案子就并案提书面就好啊。一八二啊，这个。业务会简略要不要改冻结，并入那个给你书面报告。好，这个部长这边是这样，除了我们前面讲员工平均4.4个月之外，哈，结果总经理跟董事长又自己编自己给自己更多的。啊，我把它拿掉了。啊，这个我台上是这样。啊，你可不可以给个报告？对啊，所以有炼糖水，四个的董事长跟总经理都没有。好不好？因为当时台上也是哇哇才发现说他自己还编7个月。好，书面报告，把书面报告啊，就并入委员会的冻结数。好，但你要提书面，针对这个案子。那一八三也一样啊，并入冻结委员会的冻结数10%，你提书面报告。那一八四就撤案了嘛，哈。来第八目投资审议，在委员会是针对。冻结投资案件之审核及管理5%，这个我们就尊重。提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好不好？好，这5%了哈，我们就尊重。那一八五撤案，一八六林义华委员投资案件之审核及管理，他要冻结你10%啦。嗯，好，嗯，这大陆理会，但是这是通案吗？哎，大陆理会。这不是呢，186呢，186。那是投资哦 ，OK，OK， 他是委员会5%，好，所以，哎，曾伟，这个，因为还是那个，还是通案，还是并？不，这个因为他在委员会这一个案子已经被冻结了。OK， 好，动我趴，好，动我趴，我们就尊重5%，但是你提书面报告。好，一八七撤案，一八八。就通案一八九撤案来第九，一九三全数冻结5%，提书面报告，委员会的决议，好，对不对？对对，好，那我们就尊重委员会。一九零、一九一、一九二撤案，一九三正委员
要不要并入那个冻结百分之五之内？因为冻结百分之已经超过1000多万了，你超过了，所以你要不要并入，然后提书面报告给您？对啊，好，政委，这是您的提案，第193案。对，你要冻结百分之十五了，被包进去。他十五，不过你这边是1944万的百分之十五，反而少，并入委员会的百分之五。好，那提书面报告啊，194，那专案报告改书面报告，冻结200万，一样并入冻结百分之五之内提书面报告，这个江委员同意的啊。那195车案，196一样并入，哦，这通案那就通案处理，197通案处理，通案处理，198、199、200、201、202车案，203徐委员。203在经济行政与管理，你要冻结10%，提书面报告给您，好不好？我这边就是想知道说，进一步这边这个公服法的执法，我把委婉报告已经都预告了啊，哎，昨天预告了，哦，昨天预告都已经预告了，哦，对，哦，安呢，5万斤了，哦，好，相关都完成了吗？你相关的执法你都公，你都已经还是第一波都预告了，第一波预告了，对。那我们就撤案了，有进度了，好不好？哦，好，那我们这个就撤案，谢谢啊。好，203撤案，来12目，好，第204撤案，205、206保留，205、206保留，什么意思啊？小学。好，205、206、207改啊，冻结200万，提书面报告，有没有问题？好，那我们就通过冻结200万，提书面报告。208撤案，209吸引台商回台投资之服务撤案了。209，209没有撤案了。那我们好保留。好，210撤案，211通案，通案，通案，通案处理。212撤案，213撤案，来换到主决议。214、214、214有没有问题？看一下吧，你们看，214、215、216、217、216撤案，然后所有的主决议，哦，你们都看一下啊。215、214怎么样？不啦，从214 OK， 有没有问题？遵照办理。好，那党团这里呢？好了，啊，可以。好，那我们214通过，215，这个昨天已经预告了，嘿，哦，所以。撤案，拜托，是不是？那就撤案了啊！可以有撤案。好。216撤案，217文字修正，有没有问题？来，进入看一下。业者，您带那个部分全套 OK 吗？说明一下。现在要什么名单都公开的。是217吗？217。工业局，来，217加安娜，217，来，217，跟委员报告，这个我们就照修正后文字做这个提出书面报告，然后同时好，217文字修正。名单的部分有，因为我们这个委员查之后，我们其实有去做比对，啊，所以就是显示的，然后又他又在外面有这个未登记工厂的部分，这个加速都有。好，那我们就文字修正通过218。218。并149。并对对，遵照办。好，那我们就通过219。219并148149，那干脆他就撤案就好，为什么要并？不是并主决议怎么并？这不是预算案呐，啊！你不要，你主决议可不可以要文字什么修正？那个是预算，这个是主决议，你要怎么并？提报告可以，我们就提个报告好了。提报告可以。那主决议。主决议你就看可不可以，主决议还是你要做文字修正？保留这个暂缓审查关于前的这个关于法，这个谈的就是关于法的问题吧？是，哎，他希望你矿业法修正，你不是说你要做了吗？
对不对？我们就会在那修正通过后，你这些权利废户，你如果快一点的话，下个会期就可以处理了。这有什么不可以？那这个保留一下啊，保留了。来，二一九承诺啊，没关系，先保留一下哈。要重新 review， 要重新送。嗯，好，好，二一九保留。来，二零，遵照办理。好，那就通过哦。来，二二一，文字修正。对，遵照修正内容办理。好，那就通过二二二，遵照办理。好，我们就通过二二三。改三个月，这样。啊，党我刚才都宣布过了，一个月都改三个月。對對對，哦，这个委员会这边会注意。好，二三有没有问题？这个我稍微补充说明。好，来，那个美国的这个对外投资那个委员会已经不断的在提升它的位阶，加上它的功能哈，所以我们投审会这边可能要也是要尽量去。我是安尼啦吼，我甲政委报告一下，过去我那做过投审会主委啦，啊，最上重要就是要怎有效的去做好管控啦，迄种太多啦。你也讲是讲层级管那个也无买好啊，用心嘛是空的啦。哦，我知道你的意思啦，哟。好了，我这边为什么要提这个东西呢？因为我们发现，商业司的中部办公室从2017年到2019年这两三年期间呢，就是很便宜形式让一些外商进来登记为那个子公司分公司哈，包括我们的超宝台湾，就是那个克雷达公司英商克雷达哈，最近发现。他是为了要进来的七月要进来登记之前的5月28号才成立的一家一人的公司，一块钱的公司哈，所以我们在追这个淘宝台湾的事情。而且投审会加哈，你这个真的是功能要加强，然后那个位阶要提高了。好，叫我搞二万报告，像我今麦只国安局、国防部跟陆委会拢拉进来了，有安尼规个大家来倒看呢。对。好，那二三有没有问题？二二怎么样？二二通过啊，他通过。我同意。二三有没有问题？希望新美当撤案，委婉了，好。好，我讲你的意思了。拜托，我现在有发飙了。美国的每天都不断的在提高他的位阶跟他的权力。你看昨天来的《自由时报》，他就说哪些东西要加强管制，那管制的范围越来越强。那你这里都一直每天都不断有那个渗透进来，那个一人公司进来，我管呢啦，我管委婉安怎关心？我这个只是一个主角也不安。没有，你看老师息怒息怒，我们保留了，好，我们保留。建请保留了。好，那个经济部再思考一下，我们先保留。你要如何提高投审会位阶？那些话。我要二三，二三我们先保留了啊。经济部，我还没讲完，我已经跟他们的投审会的那个执秘讨论过两次了。他们现在正在做嘛，经济部其实正在做一些的组改嘛，我叫你原来的，我没有新增加了，我只是强调说这是一个趋势。可是建请呐，建请建请而已。好啦，他们正在好了，我们就通过好了。好，二二三通过，二四遵照办理。好，二五二是通过二五，遵照办理。好，我们通过二六，遵照办理。好，我们就通过二七撤案，二八，二八我们有一个文字修正。等一下啊，二八大家看一下，说明一下是 ，OK 了 ，OK 好，发一下，啊，按照这个修正内容，啊，你修正的给民进党党员看一下，你要停止公正了。唔当啦，无啦，修正。无啦，这政府用过条文啦，简单个安尼。去年就这样子啦。嘿啦，简单个啦。好啦，好啦。怎么样？队长，七点到了。无啦，咱我们剩下100多万，你都搞掉冇了啊？两要啦，掉啦。哎，不是啦，我们经济委员会的，大家拢伫楼卡伫等呢。好啦。这不从他说了，这不从他说了。二八可以吧？可以了。好。二八。好。OK。修正的可以了。好，那就修正通过了啊。二九车啊，二三零车啊，二三一。遵照办理。等一下，整整个看一下啊。我这对于旧东西。好，那就通过二三二。遵照办理，好，那我们就通过二三三，遵照办理，好，我们就通过二三四，
遵照办理。好，我们就通过。来，工业局。院长，各位长官好。啊？235。现在换工业局。238。来，第一幕啊，我们235撤案、236、237撤案、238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遵照办理。民党这边有没有问题？238。你看一下好吧。中油接收站，工业港。这个238，工业没有修正，有没有问题？部长，哎，很帅哦，238，他说可以的。这个我们官场的，好，238，我们就改主决议，好，通过239车案，240减内500万，有没有问题？好，通案哦，好，通案。241车案、242车案、243、244、245、246车案、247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没有。247。厘清事故原因可以了。好，那就通过改主决议，通过248车案、249改主决议。OK。好，那我们就通过250改主决议。OK。好，我们就通过。那一个月都三个月哦，哈。对。来，第三幕工业管理，251车案、252车案、253，徐委员他要减内83万。这个哈、哦、就是校企管理哈、哦，医疗的管得很严。啊，工业局这边到底有没有在做？然后我质询以后，接连又发生两次，都出来了人命。啊，到底现在？在网络上是不是上网就可以找到买到校企？好，跟院长跟各位人哎徐委员做报告哈。这个行政罗政委也多次的会议去做针对流向管理，那工业局的部分我们也赴场去做稽查。那因为他没有法源，所以我们也跟环保署的化学局好去纳入说毒性及关注化学物质的管理法里头的关注化学，今年六月就会纳进去这个法。那中间这边的一个行政协助呢，我们在院的这个平台里头那。卫福部应该它有一个管理医疗的法令等等这些，所以它管的强度是强的。那我们纳入化学局的这个法令的时候呢，就有一个管理的制度，好，所以这个今年六月就会进行。那看委员报告，因为委员询答等等，我们也有做这些的一个说明。以上报告。我记得苏院长都有提过哈，是，所以我说的是行政院苏院长了哈，是，所以院长这边哈，我这样改好不好？冻结10%，你们交报告。好，冻结10%，提书面报告。253冻结10%。他刚才已经报告完毕了。来了，253冻结10%，583,000元啊。然后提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254车案、255车案、256车案、257、258车案，主决议来。259有没有问题？看一下，来，来里面看一下。259。只有三案了啊！专案要不要改书面？专案都改书面，专案改书面，好，好，那就专案改书面之后通过来260文字修正。遵照办理。好，那我们就文字修正通过261，也是一样。文字修正通过262。到266都撤案，来国贸局。267撤案，268撤案，269撤案，270冻结100万，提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有没有问题？好，那我们就通过冻结100万，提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主决议将启程委员的，有没有问题？好，那我们就通过了啊。来标准检验局及所属，那么在委员会商品检验服务整合冻结5%，我们就尊重哦，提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那么272啊赖世宝委员冻结100万，我们并入哦这个不一样的哦，那冻结100万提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好，那我们就通过273。273第四目，啊，减内100万，有没有问题？这个4亿8811万减内100万，有没有问题？可以啊。那我可不可以自行调整？可以啊。妈，他没有叫你指定项目，你就是自行自意多自行调整的。
不要，哎，不要你问出来，大家反而更重视了。嘿，那二七四撤案，二七五冻结10%，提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可以。好，那问一下哈，就定这个标准，你们大概什么时候会出来？你们会去做吧？我标准全部都出来了，现在就是要公告，要列为公司。那什么时候公告？那个刚委员去年十月份讲的时候，我已经公告3项了，剩下28项，今年全部都会完成。今年都会完成哈。那个整个那个清单也有送到我。OK， 好，那要撤案还是要再冻结？好，28项还没公布啊。好，冻结10%，提书面报告使得动之。276、277、278都撤案。第五目279、280、281撤案。第五项智慧财产局，自产局282撤案。第六项水利署及所属。第一目啊，283撤案，284委办会，这个是通案。285撤案，286撤案，287撤案，288、289、290、291、292、293、294、295、296、297、298、299、300、301撤案，302案，哦，减略500万。减略很多呢。500，他的经费是137,530，减略500万元，可不可以接受？好，那我们就减略500万。303撤案，304撤案，305撤案，306冻结5000万的专案报告后改书面报告，要冻结到5000万吗？我们冻结1/10提书面报告，好不好？好，改冻结1/10提书面报告。307撤案，308撤案，309撤案，310撤案，311冻结500万提书面，这通案，31通案处理，31通案处理，312撤案，313撤案，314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改主决议通过，315撤案，316撤案，317文字修正，这遵照办理。好，文字修正后通过，318遵照办理。好，我们就通过。319撤案，320遵照办理，修文字修正住，修正以后，好，我们就通过。321遵照办理。好，322文字修正之后，好，来中小企业处，323撤案，324撤案，325撤案，326撤案，327撤案，328撤案，329撤案。来第二目一般行政330改主决议，有没有？好，那改主决议通过。331撤案，来。第八项加工出口区管理处及所属。好，332撤案，333撤案，334、335、336撤案，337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 Okay. 好，改主决议通过。338委办会，这个通案处理。好，通案处理。好，所以这个减列100万就没有了，就通案，减列多少就多少，一定比100万还多的啦啊。337啊，改主决议啊，改主决议。好，来339，339是奖补助会是通案哦，通案处理。340动哦也是通案，委办会通案哦，这339、340都通案处理。第二目一般行政341撤案，342冻结200万提书面，有没有问题？没问题。我们不要200万提1/10，1/10提书面，好，1/10了哦，好，就130万哦。好，第三目能源规划及国际交流343撤案，344改主决议，有没有问题？没问题。好，我们改主决议通过。345减内50万，通案，好，一通案处理。346也是通案处理，哦，公告鬼龙回忆啊。347主决议有没有问题？遵照办理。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那就通过。348主决议有没有问题？遵照办理。好，349文字修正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好，我们就通过。350主决议遵照办理。好，351主决议。好，一个月都改三个月，那个哈不必讲了哈。那352撤案，353遵照办理。好，
那我们经济部所属那下来我们就换农委会。不要了。好，不要了。那明天九点半哦。好，9点半。好，就从农委会开始。我跟你讲，你真厉害，从2点做到现在。好，明天9点半啊。好，那对不起农委会啊，你们就明天早上再来，我们休息，明天早上9点半见，不能迟到哦哈。好，谢谢。今天早上在讲那么多，然后都全部都是补偿，不要再讲了。